兄弟们，你们还去拿这个柴油洗发动机吗？你看这个电子阀堵成什么样子了？这些全部都是被柴油洗下来以后没有溶解完的一些顽固的油泥。前2天我们用柴油洗发动机的那一台车，今天出问题了。我们来看一下是什么问题。这一台车我们启动以后，可以明显的看到这个发动机有了非常严重的一个抖动，我们感觉这个怠速是非常不平稳的。那么兄弟们，如果你们的车也出现了同样的问题，那么我们就一起来检查一下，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的一个不平稳和抖动。现在我们要把这一个可变轮的电磁阀要把它拆下来。这拆的时候很简单，只需要把这一颗固定螺丝把它拆了就可以了。很多车型的这个可变轮的电磁阀都是装在这一个位置的，但是也有一部分车型装在正上方。当然啊，还有一部分车型是装在这个前端的。把这一颗螺丝拆了以后，我们就可以直接往外面拔，把这个电磁阀拔出来。在拔的时候，我们首先转动一下，好拔一点。那么转动一下以后，我们直接往外面拔。兄弟们，我们现在来验证一下奇迹啊，看这里面有没有脏，有没有堵住。兄弟们，你们还去拿这个柴油洗发动机吗？你看这个电磁阀堵成什么样子了？这些全部都是被柴油洗下来以后没有溶解完的一些顽固的油泥，导致了跑到这个位置以后堵塞了我们的这一个电磁阀的滤网。我们可以清楚的看到这一个电磁阀上面，无论这些进油的孔还是回油的孔，都已经被这些油泥和杂质完全堵住了。现在我们就拿这个清洗洗一片给你们看，这个地上是干净的啊，然后我们直接来冲，看见没有，兄弟们？这个油泥，你看它有多么的顽固，看到没有？这些全部都是我用这个清洗剂洗下来的，看到没？全部都是的。这个发动机为什么会抖？就是因为这个电磁阀的进油口这个滤网被堵住了。堵住以后，这个机油就没有办法通过这个阀门进入到我们的那个可变轮里面去，就会导致我们的这个可变轮没有办法去调节。没有办法调节的话，那么它一直是处于提前或者推迟的一个状态，那么发动机肯定就会出现抖动了。现在我们就把这个电磁阀把它洗干净，然后我们再把它装回发动机，来试一下这个发动机，看还有没有抖动。这个装配电磁阀的这个孔里面，我们也要清洗一下。现在我们就把这个洗干净的电磁阀把它装回我们的这个发动机上面。装的时候很简单啊，直接把它插进去就可以了。然后把这一颗固定螺丝把它拧紧。这个电磁阀现在我们已经装好了，现在就是验证奇迹的时刻了啊！来，我们启动发动机，看到没有，兄弟们？启动以后，这个怠速没有任何的抖动了，发现没有？而且这个怠速也非常的平稳。说明这一台车刚才出现的那一系列的问题，都是因为这一个电磁阀里面的那些滤网堵塞以后，导致那些机油没有办法进入到这一个可变轮里面来调节这一根进气的凸轮轴。现在我手上拿的这个就是我们发动机的真实可变的一个调节轮，它是装在发动机的这一个位置的。那么这个轮子的作用其实很简单，就是利用油压来调节这个真实的一个提前或者推迟的。那么它在调节的时候是依靠这2个油孔，看到没有？这个油孔就是来进机油的，这个进机油它就是提前，这个进机油就是推迟。那么这2个油孔在切换的时候，就是通过这一个阀门来控制的。这个阀门通电以后，它就会调节哪一个油道来打开，使哪一边的油道来进油。那么这个阀门如果进油道卡住了，或者那个滤网已经完全堵塞了，那么那个油就没有办法进来。没有办法进来的时候，这个轮子就没有办法去调节了，或者这个阀门一直处于打开或者关闭的状态。那么这个轮子就会一直处于提前或者推迟的一个状态。这时候我们发动机在运行的时候，这根轴它就处于提前打开、提前关闭的一个状态了。而这个发动机在低转速、怠速运行的时候，这根轴没有必要去提前或者推迟，所以这时候我们发动机在怠速运行的时候，就会因为过度的提前、过度的推迟，导致发动机出现抖动或者怠速不稳的一个情况了。兄弟们，如果你们的车已经开了很多年了，或者你们车在以前保养的时候没有保养好，导致了这个发动机里面非常的脏，那么我们的发动机如果出现了那种不平稳，或者出现了那种怠速抖动的话，那么我们应该要定期的去检查一下那一些可变轮的一个电磁阀，
看那些阀门有没有被油泥或者积碳之类的东西把它堵住。这样的话，我们就能够避免我们的发动机因为这个可变能没有办法去调节，而导致我们的发动机出现严重的一个问题了。其实，在检查的时候，在清洗的时候，方法非常简单，你们只要看懂我今天拍的这个视频以后，自己动手都可以把它洗干净。